协会的理事、各位老师、各位家长以及各位同学们，大家早上好。那么我有机会呢，在这个今天呢，庆祝一年一度的儿童节呢，那么有机会在这里跟大家讲几句话呢，感觉到非常的荣幸。那么今天呢，那么校长呢安排要我讲解有关于这个第一，那么今天呢，我的重点呢就放在这个第一的概念呢。各位啊，这个概念呢是由教育局长段哈吉阿布拉希呢所提倡的农业呢，目的是要追求呢在各方面呢要超越其他的州的意思。那么不论在学术方面，那么要第一；运动方面呢也第一；在课外活动方面呢也要第一。那么总的来说，那要呢追求呢成为呢百事可乐样样第一等。各位啊，话呢我们说回头，为什么他呢要提倡呢追求第一的概念呢？问题呢就在什么地方？